香港南北关关山。那你当时安排什么？亲爱的天父，我很感谢你，让我在风雨的中间平安经过每一天。我深知我无完全，在你疼的内面完全接纳我所犯的过错。求你赦免我的欠缺，让我学习你对人无爱的品。我只是全心全意来敬拜你，听你的话语，让我在生活中最好的见证。安尼祈祷是靠主耶稣的名来求。阿门。啊，讲到接纳，我想要问咱大家，你感觉接纳人有简单无？啊？有简单无？无简单。这个敢讲疼人同款，足无简单的吼。所以我今仔也是要甲咱讲吼，实在是人无完全，吼，人无完全，所以要互相接纳，真正是无简单吼。咱来想看咱家己吼，我即摆要讲一寡。对，咱来看咱家己吼，到底咱有结偌济好的规矩，啊有偌济歹的规矩，咱来想看咱家己有偌济。咱今仔来做反省啦吼，咱做反省哈。好，来看一下吼，哎，这个没感应。好，这个好的，好，可以 ，OK， 好，哎。只要有写足侪规矩对无？咱现前的规矩，老倒几个？来，来讲讲。来，头前遐，咱家来看，咱来念呗。来，忍耐、喜乐、和平、忍耐、温助、良善、信心、温柔，这些。好，各家是啥物？现前的规矩。好，咱想看下，咱你即马想看即九个，你结几？你结几个？你想看嘛？你结几个？吼，也是逐项拢结啦，也是讲，像我着咧节制啊，无啥节制，我着无结平个规矩，我着感觉我无节制吼。所以每一个人拢有伊个欠缺所在，咱去学习所在吼。好，咱即摆来看下一个所在吼，咱其实遮拢是好个的，遮我过来要讲遮拢是好个特质吼。然后你有好个特质，哪侪？人要甲你接纳，就较简单，对无？啊，你若那坐歹个日子，可能要接纳你就无遐尼简单，是毋是安尼？啊，即摆咱来看吼，遮个好个日子，你有偌济吼？第一是呾疼惜，吼，真够了解别人，吼，啊嘛呐，真幽默，真风趣，吼，啊，我是讲个幽默风趣，我是有范意思，吼，哎，啊，再来。这个责任感，好，我想的是体，哎，很有责任感，好，很体贴，好，啊，体贴哦，我就想到牧师，牧师很体贴，大概出去吃饭，就是讲出去吃饭，比如讲开会，我若是坐伊边啊，伊就念菜，吼，我感觉伊是体贴哦，伊有体贴，伊嘛是拢安尼教我输入念，吼，四个拢讲念，大家拢讲念安尼吼，体贴吼。好，阿个会晓帮衬别人，我相信咱做事人拢会晓帮衬别人，啊，佫真要信任别人。其实要信任人真困难，每一个人咱拢感觉这人会当信任，会当信任。你若感觉你逐项较敖的啦，你要信任别人就较有困难。你感觉你真强，你若感觉别人无啥强，你就无啥敢信任伊。吼，这是一个信任。吼，再来尊重，吼，真侪人要尊重人是无遐尼简单的。吼，啊。拢感觉家己是对的，别人不一定是对的。啊，别人要做安尼，我也安尼，我也安尼方做。伊要安尼做才对，吼、哦。做做侪人是安尼吼。再来安慰人，吼、哦，真够讲疼惜，啊，真够呐，舍弃自己，吼、哦，然后舍己，吼、哦。啊，再来真忠心，真忠心，真忠厚，真老实。这种人，很容易就爱，吼、哦，佮真亲切。啊，真有公义，真有正义感，啊，真骨力，真拍拼，吼、哦，啊，真认真。我相信。这个特质可能有人十外行拢有，吼、哦，我想咱中间十外行拢有，吼、哦，安尼吼，好，啊，咱即来看，这是好的特质啦，吼，好的特质哪济，你会感觉，你的人际关系敢若是较好一丝仔，因为你较有人去接纳，你的人际关系较无遐尼疏离，吼、哦。那真的好像没办法按，
都可以的哈。再来就是歹歹的规矩啦吼，咱即个歹的规矩吼，即圣经内底教咱太叔就是第五章吼，十九、十九、二十、二十吼，即内底吼，第干干预、误会，啊，即邪荡吼，叫邪僻啦吼，拜偶像，啊，邪邪术，再来犯昏，啊，再来见奸吼，三奸，啊，妄动，啊，生气。来嫉妒、纷争、异端、叛徒、酒啉酒醉，啊，再来放荡，啊，再来有这个需要的情欲，这是加拉太，这个是哦，保罗哈，伊咧教这个加拉太教会提醒伊唔好做这个代志，哦，伊咧提醒伊爱学习耶稣基督的下底形象，哦，这东西啊。这是歹规矩，咱无记啦吼。这规矩咱无记。不过有阵时啊，咱嘛哦，内底其中一项也是两项，可能咱嘛是会吼。比如讲较好强的人，就会较贤生三子吼，就这种对。啊，较贤怨恨别人的人，就会感觉讲吼，这人搞以前搞欺负，我过来可能嘛要甲欺负倒转来吼，就咧怨恨伊内底。所以有人是怨恨一世人，拢会叫咧怨恨这项代志，所以种记掉的吼。所以咱来想看，咱唔是干只尔吼。还有其他的吼，咱来看吼，真侪人有这种的特质了吼，这是无好，这特质嘛足侪啦吼。咱来看咱偌侪，真老讲人来歹话，啊无就是头前讲一面，后壁搁讲一面，话拢无共，话使真侪吼。咱毋知安尼吼，我不是听着吼，我去到倒位拢有听着，我再来，我嘛会共规片讲别人歹话，我嘛会，即我嘛会自省。所以咱大家拢说，我要讲是讲，同款我嘛是这种问题，吼。过来，常常埋怨，有当时做到做不好的时，你咪埋怨，我嘛捌埋怨过啦。所以这个嘛，吼。过来，不时的指责别人，吼。我最近嘛，拢不时的指责别人，拢讲想的，吼。我嘛有，吼。所以真要占小便宜，吼，占便宜，吼。过来，真骄傲，吼。啊，佮过头自卑，嘛是。嘛是安尼，过头自卑，其实对我也无一定好，因为你做自卑的，你都唔敢甲人做伙，吼，有做自卑的吼，啊，无个唔知影甲人交往，过来行为无公平，过来真爱甲人计较，真自私，啊，真霸道，吼，啊，逐项拢自我中心，过来要食饭就做，吼，啊，过来真贤甲人烧钱，吼，啊，不时的面都臭臭，拢歹掺杂，啊，过来真规则，吼。啊，过来脾气够歹，有个人伫厝脾气足歹，我拢不时听着学生安尼讲，外口出来拢脾气拢袂歹吼，啊，伫内底吼脾气足歹吼，安尼吼，啊，所以家己亲人就感觉讲要发生地较好发生地，啊，其实你就家己当做伊亲人，所以就较好过接。过来面相不时拢做忧郁，安尼面拢不准吼，啊，过来无够忠心，过来佫无公义吼，啊，是非佫无分。啊，工作吼，偷鸡摸狗，安尼吼，啊，佫会食毒，哎呦，哎呦，啊，佫会外叫，佫外口佫有查某，吼，啊，佫无负责任，吼，啊，佫会讲话拢会讲喷人，吼，啊，佫无听上帝话。我相信，遮内底我足侪项我嘛拢有。我要讲是讲，咱拢无完全，吼，咱拢无完全。好，咱圣经安怎讲？来，咱即个来读一遍，来。世人都犯了罪，亏缺了神的荣耀。好，你有感觉是不是安尼？大家拢咧犯罪啊！吼，咱头拄遐，你若讲无半项的，安尼我咧无简单。讲起来，我拢总无半项。来，有无半项举手？安尼表示大家差不多对无？哎，差不多哦。好，再来安看哦。吼，来，这是圣经讲的，讲安怎？来，咱来读一遍。来，就如经上所记。没有义人，连一个也没有，没有明白的，没有寻求神的，都是偏离正路，一同变为无用。没有行善的，连一个也没有。哇，这圣经讲的，不是咱讲无义人哦，圣经讲无一个完全的，一个都无啦，一个也没有啦吼。当然，你看，除了那啥，药品可能吼。上帝讲，这个是义人，莫非我咧讲啊？有几啊？没有吼，我人无乐的吼。好，伫加拉太书内底吼，也是在保罗吼，爱来学习这项代志吼。咱来学习
这个典故啊，别人懂呗。来，你们要谨慎，若相咬相吞，只怕要彼此消灭了。我说，你们当顺着圣灵而行，就不放纵肉体的情欲了。所以意思是什么？要叫我们做什么？顺着什么？顺着圣灵。如果你是按着我们肉体的情欲，我告诉你，所有的老我全部都会出现。唯有当你把耶稣放在你里面的时候，你可能讲话就会比较温柔一点，比较良善一点。如果你把耶稣放在外面，好，其实今天暂时耶稣不再住在家里，好，这样子，那可能你讲的话就去伤害了，真紧的搞伤害。你有相信来哦？有吗？你有相信来哦？我跟你讲，我嘛感觉，我若用我的血气要甲人讲话，我嘛是甲人相辩，吼，是讲相争，吼，嘛是安尼吼。不过我若想着，耶稣安怎讲？我真喜欢想耶稣安怎讲？我着自然哦，着改变。你生命无啥共款，所以我讲，咱来时时刻刻拢爱甲耶稣，想耶稣话到底安怎是。所以我今仔嘛是咧要甲咱分享这部分，就是讲，耶稣到底是安怎讲吼？我就是安怎甲咱教吼，这拢足重要吼。伫世间内底吼，无人讲话，逐项拢是好，嘛无人讲逐项拢是歹，无人安尼吼。所以大家拢是有好甲有歹吼。所以吼，真正吼，拢总无完全，所以拢总有欠缺点吼。所以大家拢有迄、无欢喜，啊，甲有负面的人做伙做朋友吼。不过耶稣吼，虽然咱是咱无好，不过耶稣嘛，伊拢接纳咱，对吧？毋是因为咱逐项拢好。嘛，毋是因为咱大家拢听，拢无。不过耶稣吼来到这个世界，伊上大目的就是啊，做咱的好朋友。圣经有足侪例，吼，拢是咧见证耶稣是对，是接纳罪人做伊的好朋友。吼，这是耶稣讲。咱来看吼，到底什么是叫做接纳？所以，这怎么少了一张？不见了。好，那我先念吼，什么叫接纳？应该是有，我看一下哈。没有哎，好，没关系。那先回到这边哈，我先讲一下什么叫接纳哈。接纳这个艺术哈，接纳这个艺术，比原文来讲哈，就是讲带在身边，好，带在身边，带到一边，好，还是讲你家接纳你去到你兜，啊，是讲你家接纳到你有一个熟悉的所在，啊，你家接纳到这个熟悉的所在。这个是接纳艺术，这是原文，我念一下艺术啦。啊，另外我搁有看到其他的所在，伊安尼讲，什么叫做接纳？伊安尼讲，讲接纳吼是安怎？向对方敞开自己，让对方，你跟对方敞开你自己，就是讲你先信任吧，你甲家己拍开，啊，让伊了解你，因为你先信任吧，所以敞开自己，所以你是主动家己甲拍开你的门。就成功吼，耶稣嘛同款，伊嘛是安那，伊上帝这天耶稣来到这个世界，伊嘛是甲咱表明讲，伊要接纳咱，安尼同款，伊嘛是敞开他自己，然后让我们来跟他在一起吼。对，我应该有诶，毋知是走哩对去，我来看吼，因为这个是遮啊遮，太侪可能点所在。好来，那到我讲这吼，好。这是第一个，就是讲接纳是向对方敞开自己。啊，第二个是啥？接纳是凡事甲对方相共吼。啊，这是讲吼，咱爱按照对方的原本的形象、原本的特质、原本的个性来给接纳。吼，咱就是甘愿甲伊对方共款。上帝差耶稣来到这个世界，伊就是要甲咱表明讲，伊无限迄个条件去吼。啊，伊来到世界时，伊就是安尼来接纳咱。所以咱嘛爱共款，凡事甲别人共款，就是去受对方的接纳对方原来型，接纳对方原来型。第三，接纳是对，接纳按照对方的本性来接纳对方，这头都有讲过吼。啊，对方你若感觉讲，伊敢若遮安怎，遮安怎，遮安怎吼，啊，你感觉就想要甲改变，毋是哦，这接纳就是讲，你无需要甲改变，伊就是原本的伊。伊安尼个了解，叫人欢喜，介做伙，好啊，唔免改变对方，迄个是接纳，迄是接纳，无论伊对唔对，就是接纳，好啊，再来，
第四项就是接来是安怎？欢迎对待，欢迎接待对方。啊，伫路加福音的是有一个足水的路吼，就是讲记载讲，众人吼拢知影，因就对去要对耶稣去吼，啊耶稣来接待，就甲因讲上帝讲的道理互伊听，啊嘛伊伫遐需要伊伫的人吼。你即个路加福音第九章才一节安尼讲，伊讲耶稣吼伫伊伫遐需要伊伫的人进前，伊是先讲上帝讲的道理互伊听。伫迄个进前，耶稣是接纳遮个人做伊的朋友，所以是先接纳在先，吼，啊，再来再伊伫因吼。所以耶稣是安怎用欢迎先迎接遮个人，虽然遮个人是罪人，毋过伊呾先来接纳吼。再来，接纳毋是消极的接忍受，吼，是积极的欢迎。吼，诶，意思是安怎？消极忍受就是讲，真是消极，真消极吼，啊，咧拒绝。虽然外表吼无真明确个表示拒绝，按不心话咧吼是婉转吼安尼啊，婉转来拒绝对方。啊，接纳内底吼无迄种勉强，嘛无迄种为难吼。接纳是乐意，不是责任哦吼。接纳是一种喜乐，毋是一种麻烦。接纳是一种安息，毋是一种担。接纳是主动去欢迎对方。积极个来接受对方，这是接纳。啊，我会记我结婚，我今仔日是十一月十几，对吧？我是十一月十号结婚。啊，我去感觉说，哎呦，我已经结婚一十八冬啊，好，一十八冬。我想想讲，哦，阮翁吼，其实我有做侪无好习惯，阮翁啊，若讲做接纳我。按照我的本相接纳我的缺点，所以我底下我感觉快乐，足欢喜，足快乐。其实我有缺点，不过我刚刚搞我接纳。比如讲我足急性，我讲话拢较紧，有当时啊特别失败，啊，我刚刚会去搞我提醒，会搞我提醒，哎，就搞我包容，好，一旦接纳我，啊，我若做唔到代志，我几下摆伊拢搞我叫我去提物件，我每一届拢讲好，不过每一届拢袂记家提回来，好，拢袂记提回来。到第四摆的时候，伊嘛拢讲拢无要紧。到第四摆的时候，我家己挡袂牢，我家己讲，我来拢家失礼，吼，所以我家己提来，提来放。一个真简单的物件，叫我做，我拢做袂成，伊拢袂记，我就我袂记，健忘，吼。所以吼，这就是我的缺点。不过我翁就是安尼来接纳我，这是我感觉讲真幸福的所在。因为伊安尼接纳我，所以吼，我伊若做唔到，或者伊若做唔到。我等开始让他用温用的，嘛开始接纳，这是阿妈婆就是皇上，所以阮两个就是安尼十十八单，阮结婚十八单，唔捌忘记过是安尼吼，因为皇上接纳是特别，所以互相的包容，甲互相接纳是足重要吼。阿妈婆的关系好，家庭的关系好，亲子关系好，吼啊婆媳关系也好，啊教会关系也好吼，所以这个是足无简单的代志，不过就是爱学习。好，啊，接纳也是有一些原则的哈。接纳原则是啥？第一就是讲，你要按照上帝的属性来接纳伊。上帝属性是啥物？有全然的爱，全然的知，全然的智慧，全然的能力，还有良善，有怜悯，这个刚好念过，有信实，有宽容，有忍耐，有公义，这个都是神的属性哈。虽然狼对熊的。亲嘴地下的地方，不过伫体验上吼，咱不时拢伫含伫咱家己的人生的经验内底，特别是吼，咱的父母甲咱教，咱若对细汉父母甲咱教的所在是，会影响咱的人生的个性。啊，咱的个性吼，根深蒂固伫遐固定伫遐所在吼，咱就有足侪缺点发生。啊，人啊讲到一点，咱就爆炸，吼，迄叫做心理暗恋，咱就爆炸。啊，人心理有足侪咧毒的。对，啊，我伫上以前咧上课时吼，讲父母拢做一个吼独行的独性教条吼，啊，咱即摆无时间来讲咩独性教条，老介有时间来讲，就是讲吼，咱无想要伤害囡仔，不过咱讲话拢伤害着迄个囡仔，所以迄囡仔吼，甲即项代志记掉掉，记到即摆，拢还阁记咧，啊，迄就是一个伤害，一个伤害囡仔，啊，所以父母嘛无完全。有时啊，讲话，伊毋是要去伤害你，伊的意思毋是要伤害你。毋过咱听的人是感觉咱去互伤害，是安尼。
所以就受伤啊。所以这个时阵，我嘛要甲咱讲，就是讲，咱要咱按照上帝的意思来教咱的囡仔，安尼咱教出来的囡仔就较会上帝话咧教的囡仔，安尼咱的囡仔就带咱去较好势，较袂偏离正道，吼，较袂偏离正道，就是这样吼。所以咱毋盲讲上帝会听到你来，对，咱从这话去传互这囡仔，啊，伊慢慢看圣经吼，啊，带伊来做礼拜。所以咱教咱的中间嘛是有的，你的事实。也是讲，你亲人朋友，因也要来教会，你能借这个机会，透过信用的追求，吼，透过这教会活动，那真侪拢是来学习信用的道理，你也能来邀请来，让伊的生命哪来哪是哪亲像耶稣的生命伫内底，伫内底来改变。那现在改变袂来，那台湾咱有限，啊，不过啦，耶稣会当改变伊，吼，你若来信耶稣会改变。再来，爱互上帝接接纳家己。有当时吼，咱拢无，感觉家己无好，啊，上帝要甲你接纳，你感觉讲，我都无计甲你接纳，所以你感觉讲上帝无疼我，因为吼，我都无计甲你疼，感觉家己无资格互上帝疼。我咧讲即种个人，我有一届我去上课，啊，有一个朋友，我甲伊讲吼，耶稣疼疼你。伊讲，我知耶稣听你，听我。伊讲，伊知耶稣听我。啊，毋过吼，伊讲吼，如果我无法度了解吼，人会听我。啊，所以吼，伊讲安尼时阵，我头起也懵，你知啦。我感觉伊讲安尼，我就感觉心足艰苦。啊，伊拢无体会着人会听，我头起也懵，你知无？我咧讲懵安尼吼。啊，我讲懵的时阵吼，伊规个人都晕起啊，你知无？怎啊准？一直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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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伊就是无法度接受。人疼，伊感觉讲你人疼拢是假，因为过去伤害真大，所以伊感觉伊疼是假，所以就无法度接纳。啊，这个时阵，真正嘛来讲，有当时咱感觉咱家己无完全，啊，感觉会犯罪作大，所以拢感觉讲啊，上帝不一定疼我，我可能上帝袂疼我，有人是拒绝上帝疼，伊惊，感觉讲家己做无好，啊，我无可能叫上帝疼，上帝可能无袂疼我，有这种，这嘛是这种，好啦。哎，接这个接纳，还佫接纳家己。我头拄讲，真侪人我都接纳家己，所以感觉讲要甲人做伙，无遐尔简单。因为家己都无，家己都无看，都袂爱家己啊，哪有可能人会疼伊？哪有可能人会接纳？家己都无接纳，伊家己无接纳时，就一种面相出来，吼，面相出来。所以咱世间拢是表现伫内底，吼，拢表现伫内底。你看，大家拢是看伫底个，吼。过来，咱来接纳别人，吼。人若无接纳家己，就无法度接纳别人。所以当咱若无接纳一个人的时阵，咱有时咱一个人先，咱无法度接纳伊，有可能就是咱对你的人，你有一个评价，感觉讲这个人不 OK， 吼、哦，你内底有迄个论断。虽然你无甲讲你安怎不 OK， 可是你的心话来感觉，这个人歪解到底，看伊的身，看伊的道德，歪解做鬼，所以无法度去接纳，因为你心话来对这个人你有评价。你有论断，只是你的论断你无讲出来，不过你心肝内真清楚，你歪解做过，所以有人就是讲啊，道不同不相为谋，就是就还是道不同不相为谋，不是在批评他，有的是说，哎，有的是会批评的，心里面觉得我不喜欢这种人，这种不好，不要跟他在一起，就是就。那么耶稣不是叫咱安尼吼，耶稣是讲吼，咱人拢总是拢犯罪，所以。因为你犯罪，所以我就来接纳你。所以耶稣讲，是要拯救世上的人，拯救那个有罪的人。耶稣嘛，就对人来讲，讲有病的人才需要什么医生啊，啊，没有病人就不需要，对不对？那我们都是有病的人，真的，我们都是有病，因为我们不完全，我们在神的里面，我们是罪人，所以我们是病人，罪人就是病人啊，因为我们里面很多败坏的事情在我们生命当中，所以我最近都刚刚说啊。病人啊，我嘛是病人，我嘛是病人，大家拢是病人，我嘛是欠过，做无到吼。好，啊，我即下要甲咱讲吼，咱就是有遮个无到，所以咱即马来后尾后界要学习，就是讲，毋是去用论断别人讲遐无到，是咱啊去帮助迄个无到迄个人。我会记圣经内底有讲吼，咱肢体要彼此相顾，那个无体面的吼，无体面的软弱，咱啊去来斗担。对不？这是性命的道理，现在让人改，改了让人改。
底，阿妈好个接纳，互相个接纳。所以咱对家庭要咱互相接纳开始，或者你个家庭大家咱互相接纳。有当时啊，你个囡仔个性，哎，我老是讲你搁看电视，啊，讲你搁看手机啊，你嘛气到要死啊，伊拢唔读册，啊，就甲伊冤家，有无？这种场景足侪个嘛吼，我不喜欢在看。哦，啊，无就是大家拢在打手机，无人在讲话，有无？嘛有啊，这种代志嘛足侪个吼，阮家嘛发生啊吼。我们有在讲，这部手机唔知到底是好还是不好吼。啊，手机是很明白，问题是手机有哪影响咱个目睭吼，都看较无体会伊安尼吼。所以我要讲是讲，真侪代志拢是安那互相迄接纳关系无好，所以造成家庭迄种冲突甲纷争啦吼。所以咱对家庭做起。今天我要讲讲，咱先对家庭做起，对咱的教会做起。咱的教会嘛需要互相接纳，咱有足侪无同款的意见，无同款的目标，无同款的策略吼，要做什么代志，要做什么活动，拢有足侪无同款的策略。咱会感觉讲，哎，真正是大家拢无同。啊，变啊，从这个所讲的所在，大家互相补足，互相补足迄个欠缺，或者运转，还可以再运转，还真合适。这是咱真注意的所在。好，再来。好，等一下，我要再翻到后面前面的地方去哈。那多兰跟我讲的东西，好，我今天讲这个哈。好，今晚这个我要讲的是讲耶稣安怎去接纳。耶稣内底安怎去接纳这行淫的妇人？吼，啊，这个故事我相信大家拢知影吼。这就是讲吼，一个文书到一个法利赛人，伊就带一个行淫的妇人，然后来到，就来甲伊带来吼，踮伫中间吼，啊，就甲耶稣讲，讲哎，耶稣，啊，这个妇人吼，伊即摆咧行淫啊，我都甲抓着，捉奸吼，都抓着安尼啊吼。啊，摩西就来讲哦，吼，讲哦，即个。富人吼、哦，做这种代志吼，爱给一定就头，甲定了死，安尼吼。啊，所以吼、哦，耶稣，你感觉这个要怎办才好？其实伊的目的是要怎啊？要陷害耶稣啦，吼，伊的目的就是，伊是要好心。所以因吼、哦，因拢记得安尼讲，我敢是减一个。好，啊，所以伊就安尼讲嘛吼，讲因吼，伊就甲耶稣问吼，甲耶稣吼，就腰就挺起来。跟对大家讲吼，恁中间什么人也无罪啦吼，恁什么人会当有石头甲钉？吼，所以耶稣就讲啦，搁弯着腰开始搁底下用伊个指头搁底下写涂骹写字，大家拢在哩写啥吼？啊，伊在哩写这个字的时阵吼，因就听见这个话吼，讲啊无罪人才有甲钉，结果对老的一直到少年，啊一个一个一个拢一直行，一直走，一直走，因为安怎，大家拢总有罪。所以，佮咱村里的什么啊，富人，迄个行淫富人，佮踮伫遐吼。啊，所以伊个富人伫伊个中间吼，所以你要看这个景点吼。迄个富人吼，就来问啊吼，来耶稣就来问讲，啊，迄个人拢走得袂去，伊讲拢离开啊啦吼，拢已经离开。啊，讲啊有人甲你定罪无？伊讲无啦，拢无人甲我定罪啊，拢无人甲我定罪安尼吼。耶稣就来讲啥？我嘛无要定你个罪。我嘛无，你定你个罪，啊！伊佫讲一句，后界你安怎，唔好搁再犯罪，你后界唔好搁犯罪。来，我先一个请教吼，你感觉这个妇人人吼，伊出去了后，伊会搁犯罪无？会无？会。啊，是啊，袂。你哪会好确定是哪样？耶稣了解好，其实我咧讲，听愈大，下面愈大，对无？对。听愈大，下面就愈大。啊，人家己肯定甲你听，你会感动到要死啊！所以感动到要死啊！是，我相信吼，耶稣接纳伊，主要是伊互接纳。你敢知一个罪人吼，去互行淫的人，就是，伊就是感觉足歹势，因为伊嘛知影这个法律嘛，知影讲我若做这个代志，叫抓到，嘛是去互钉石头会死。所以我讲，伊是啊，定头死，伊这等就是讲，伊即摆安尼无往判死刑了嘛，对吧吼？所以就定头死，本来往判死刑，结果伊无往判死刑，就定头死。所以定头死的时阵吼，我相信伊就袂去犯罪，因为伊感觉伊的信仰已经改变了。伊知影讲，我以前做迄个代志是无好个代志，所以我要改变。
所以你甲看，耶稣拢毋是你做好人诶时阵来听，是你做无好诶时阵，拢爱甲你来听，伊先甲你接纳，先来接纳了，即个人就改变，吼、哦、是安尼。咱过来看另外，好，咱再看一个另外一个故事。我想即个故事，恁甲来看就懂，你就知即个讲啥诶。啥物是啥物啊？哦，撒该，吼，咱来看撒该诶故事吼。耶稣即摆即个亚利哥城吼，拄好要经过遮诶时阵，有一个人叫做撒该吼，啊，伊是税吏长吼。啊，伊是嘛是一个财主啦，啊，伊着看见耶稣吼是到底，伊着看耶，伊咧看讲耶稣到底是咩款人，啊，着足侪人，足侪，哎，人真矮啦吼，伊想要看耶稣，伊着爬起咧啥桑树上甲爬起，啊，爬起要看耶稣看袂着嘛吼，啊，因为耶稣吼，伊知影讲耶稣要怎啊经过，伊敢知影讲有一个一那个很有力量的耶稣要从那里经过啊吼，然后呢，伊第一经过的时阵吼，啊着啊。伊就抬头一看，耶稣吼，就家己叫伊个名，伊撮一条，讲奇怪，哎，耶稣来捌我，伊就撮一条，哦，耶稣捌我吼，耶稣过来讲吼，撒该撒该，来，我今日吼要安那，要带电灯到，哦，伊又撮一条，因为吼，耶稣要去带引导呢，遐，大家咧家己之间遐人吼，伊拢无要去带引导，干呐要去带这个罪人的刀呢，哇，伊就感觉讲，哦，安尼耶稣嘛真疼。伊就迄落感，迄落感觉吼，所以你甲看吼，好，怎么办？换一下，好，怎么又回来了？好，伊就较紧转来啊吼，啊，就要欢喜，啊，就去教堂耶稣吼，啊，正人看到伊吼，啊，拢啊，伫遐辩论讲，哎呦，耶稣要去做人的刀剁嘞，吼，啊，这是安怎吼？就感觉讲，哎，耶稣奈安尼吼，甲伊侪人做伙安尼吼，就伫遐咧议论纷纷啦吼。啊，迄撒该吼，啊，徛咧吼，就对主耶稣讲，主啊，因为伊要去因兜大，就接纳耶稣，就欢喜嘛，欢喜到要死啊，就甲耶稣带去因兜。啊，带去因兜时吼，就甲耶稣，因为伊就感觉讲，伊的人生吼，去互耶稣接纳。伊感觉伊以前做歹，伊的心安怎，就开始改变。生命就开始改变，所以就甲耶稣讲过，耶稣，我吼以前吼讲偷替人，毋是偷替，是讲骗人吼，骗足济人吼，啊骗足济人吼，啊我即摆吼，我即个所有济只个钱吼，我后壁要来一半，我要来帮衬迄送养的人吼，啊另外吼，迄我以前讲骗遐个人，我一个钱吼，你去人行吧，我一人行四倍安尼吼，我咧想讲吼，以前安尼行吼，行到即摆吼，啊搁要用一半送互人吼。我想伊敢出无偌济，吼、哦，对吧？啊，不伊甘愿嘞，是安尼甘愿，因为耶稣的疼改变伊。所以我要讲的是讲，一个人的生命若想要改变的时阵，人啊改变，因为耶稣接纳伊，这个罪人，伊改变，伊的生命就改变。所以疼来疼来到这个人的中间，这个人的生命就改变。你相信无？啊，我要讲吼，头拄啊，我甲你问。迄、那个温柔，迄、那个，伊是感觉人无啊得听，所以拢袂笑，拢臭烘烘，嘴面拢臭烘烘，安尼，伊感觉人，伊感觉受着人的伤害真多，所以我迄间我甲问的时阵，我大家拢退去倒，我甲讲，啊，我就甲伊讲，我爱你，因为我看得出来他真的很需要被爱，啊，我真的摸一摸个口，用我手。看他那个样子，我真的很舍不得，就抱他。你知道他多奇妙吗？他本来是苦瓜脸，他本来是苦瓜脸，那臭的脸这样子，结果没想到哦，这样抱，然后全部所有的人都为他祷告。就在祷告的过程当中，哎，圣灵就动工，你知道吗？他一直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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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抱着我一直哭，一直哭，一直哭。然后后来大家坐在那边，哭完之后。他本来都很害怕、很恐惧，逃离就是比较疏离人群的。结果一个野区，你本来是在那边弄草草，他感受到被爱。然后来我的摇枪，所有人大家去给拉，所有人去给拉，无论查甫的去给阿舅、查某的拉，吼，伊就感受到这疼。伊第一届感受讲，这是真正疼。伊感受到，因为大家拢在哭，伊感觉大家拢在哭，
对我真口气，吼，我就甲伊，伊嘛咧哭，我伫台边拢咧哭，安尼吼，所以我来哭，我来祈祷，吼，哎，你真奇怪，你听吼就是安怎改变，吼，即个讲伊就想要哭，真个就是感觉讲，哎，即个人也是把人听着时阵吼，你个生命就是无共款，就是安尼，吼，所以耶稣就是讲，你讲人子来吼是怎么样，还是要找那个世上的人。所以我跟你讲，我们周边吼，足济人，其实伊总足需要听，伊拢感受着听。有一天，有一个人甲我讲，讲吼，总是，我即摆来信任两个人个啦吼，其中就甲我讲，我信任你个啥物啊？安尼吼，当伊讲话个时阵吼，我其实足感动心。伊会当信任人，只有安尼个。我看伊个 FB 600外个朋友。600多个朋友，我说奇怪，那600多个朋友怎么可能只有两个人？因为他感受到爱，他感受到他说这两个人可以信任，其他都被陷害，他也是经历到被陷害，所以真的是难以完成。我还是做不完成的。我一直跟他讲，你要信耶稣，伊就讲我都歹信，伊就讲我歹信，反正偏不信，反正都要对给的。所以有当下真困难吼，要改变一个人无那么简单。不过咱就是用听，持续来照顾，持续爱他，持续陪伴他。不然吼，就是安尼吼，因为实在是人真正欠过。好，我今麦要甲咱分享吼，头拄仔这已经讲过，咱就无讲。好，咱就要讲吼，耶稣伊不只是保罗甲咱讲，我今麦要做结论嘛，是今仔咱先讲，然后做结论。咱上用第一个。来做啥？咱健康的人，咱来去打迄个吼无健康的人。你看耶稣拢是为家己欢喜，拢是为着别人的需要。耶稣拢是安尼做，这是保罗爱安尼做吼，就是学习耶稣啦吼。好来，你讲咱大人安尼啊，要先去听厝边，吼去听厝边，吼厝边介三听。为着厝边个利益，为着伊介三好吼，建立迄个关系，即个好得去吼。所以咱来听厝边，听厝边亲像家己，即个先跟咱来讲吼。过来，伊讲伫遮讲吼，即嘛是同款。头拄第一节伊讲无求家己欢喜，第三节佫同款，基督伊嘛无求家己欢喜。所以第一节佮第三节拢同款，无求家己欢喜。所以伊讲吼，对美丽个人吼。我今天的声吼，拢都对我遮来，我替你担。所以耶稣是咧替咱担，咱所有人甲你骂，耶稣替你担。所以吼，若骂的时阵吼，你就知影讲啊，不是干我，也佫有耶稣替我担，你就较轻啦吼。过来，直接即讲就讲，圣经吼，足侪安慰话，互咱得着安慰，互咱得着鼓励，咱就毋忙。虽然你定来不是看圣经，咱的生命才得毋忙。咱不是安怎，爱真侪谈论吼，啊，咱来学习讲同心，教会同款嘛，同款咱来同心吼，同心，咱来学习耶稣基督的样子，好好传福音，好好传福音。最后这不一样吼，就讲咱的心吼，同一个心，同一个口，然后能够荣耀赞美我们上帝，引跟咱的心，这是真重要。后来，上尾个结论，即嘛是咱今日主题，就是安怎，爱互相安怎接纳，吼，敢若主耶稣咧接纳咱更快，咱爱认根保护要求，这是咱足重要个结论啦吼。啊，我即下要甲咱讲是足重要，就是讲互相接纳，毋是遐尔简单，吼，就是因为无法度接纳，咱才会真侪冲突，真侪论断，真侪批评才会出现。所以关系就安怎造成裂痕，吼、哦！所以因为咱无法度接纳对方的行为、想法、对切、发展，吼、哦，咱无法度接纳。所以咱来学习讲耶稣，你接纳撒该，接纳迄个行淫的妇人，因拢是无好的人，犯罪的人。不管哦，耶稣先疼伊在先，接纳在先，然后伊的生命就开始改变，所以伊生命就有改变。所以只有疼。才能够让人的生命、爱就是能够创造奇迹的、只有爱能够创造奇迹，所以我们不瞒说我们
即世人即、这个功课，我要去讲接纳异己这件事情哦。你爱对即个时阵一直到你过身，即项功课你一定要好。你学哪济，你对人的身边就哪看，你就袂遐尼毛生气。因为你知影你真乱做，你知影你无够完全，你就会去点接纳别人无完全。啊，咱嘛咧想看觅啊。你有感觉，咱若无完全，咱哪有迄、那个，咱哪有资格去安慰？因为咱家己嘛无好，安尼咱哪有资格去安慰？所以我嘛就反省，我其实咧准备这个讲道，我嘛是咧反省家己。哎，我家己嘛做无完全，做无够起来，吼、哦。所以用这个圣经在互相来鼓励咱大家，咱就是无完全，所以咱需要耶稣，真侪咱的困难甲帮助。需要耶稣来帮助咱调整、调和。真侪人拢破病，破病分做几啊种，有诶是身体破病，有诶是心灵破病，有诶是关系破病，有诶是情感破病，拢总无共款破病，拢有伊诶伤害伫迄内底。所以毋是干身体好就好，毋是，做侪人心灵是未快乐，迄、那个破病要怎修复？要哪关系会当起好势？这是咱一定要学习的所在。所以这嘛是我足感觉讲，我伫这个所在无会，我嘛足盼望讲，教会中间就是安尼互相和谐，互相去了解，互相接纳，每一个人无够起来，啊，咱要哪去改？要哪去鼓励、帮助无够的所在？咱如果够，伊来甲咱补；啊，伊有无够，咱来补。啊，咱的优点，咱补别人的缺点；啊，伊的优点，咱补咱的缺点。咱若互相安尼三补，即、這个教会就无共款。我毋盲咱会当起做安尼的教会，好无？好，好，咱即摆讲一句话吼，跟对方讲，好，我愿意接纳别人不完全。我愿意接纳别人的不完全。好，我愿意学习接纳自己。我愿意学习接纳自己。我愿意学习接纳别人。我愿意学习接纳别人。好，希望我们每一个人从接纳开始做起，可以吗？我们都很谦虚，好，所以当你要骂人的时候，先想看看自己有没有资格骂人。好，先想看看自己。所以，只要你先想自己，很多冲突就不会出现，但是很多时候那个是无害的，所以冲突不多。咱的教会嘛是同款，大家意见做侪，拢无同款，大家拢要讲一定，啊，讲一定，啊，对方都唔对，安尼就大家拢认为家己对，无一定，就安尼就袂好势。所以咱拢爱谦卑，搁等下上台面前讲，上帝啊，我是不是做侪看唔到，唔知影，真无够格。帮助咱来修正咱家己，互咱甲耶稣的关系，学习耶稣的行为，哦，基督的有款，迄个形式，安尼咱来学习，咱来学习，咱当作基督。亲爱的主，感谢你做好的模样，你万无完全的心，就按照万原本的条件来接纳我。我嘛要要求你，修饰我会晓接纳人的无完全。无分别，无控制，无骄傲，无自卑。手术我了去帮助别人，替人祈祷，讲造就人的话，会晓劝勉人，安慰人，把阮的性命拿来嘛亲像你，安尼祈祷是靠主耶稣的名来求。阿门。